在中常会的政见发表会，他火辣出击，政见会拼破砖。这个破砖里面包括从明天开始要做民调的，这个民调本来一开始国民党怕民进党说你们会来干扰，所以要求排绿，结果洪秀柱说不要排绿，不可以排绿。那为什么洪秀柱竟然不要排绿呢？那洪秀柱不要排绿有没有拉着绿军的票，拉着绿军的民调要先通过总统初选再讲的这一个做法呢？那这个做法也就是所谓的迷幻药吗？侯彩凤讲的迷幻药应该是指的是这个吧。那到底昨天洪秀柱他政见发表会说些什么？来，我们来回顾一下。国民党大败的那一夜，我看到支持者的冷漠，这比泪水更令人心痛。我们是不是在国家定位上模糊了？试问我们还有没有追求更高和平的勇气？还有没有奋斗牺牲的精神？还有没有救国的理想？还是只想守着偏安一隅的现状，让本党变成一只在温水中沉迷的青蛙？可是台湾民主化的过程逐渐把我的民主价值变成了与大陆13亿人民对抗的工具，而不再是我们争取13亿人民民心的凭借。当民主变成民粹斗争的工具，当台独的声音假民主之名而泛滥的时候，本党对抗的论述与政策是不是总显得虚弱无力呢？一顶卖台的帽子仿佛轻易的就把本党压垮了。所以当民进党假装以维持现状来包藏台独意识的时候，我们要以两岸和平协定的签署来确保两岸的和平。我的父亲因为白色恐怖坐牢3年多，我的母亲为支撑家计当女工，她是一个因为超时工作而经常速度昏厥的女工。老天爷把我生在这个家庭，逼我努力，更逼我不可以放弃自己。我们看一下，冯传明说国民党会不会被一根柱子给打败？那我把结论给大家看一下就好了。洪秀柱直言无隐的政治性格符合新世代的口味，但是他在中常会的政见语言荣获有提振国民党士气的作用，但和这个时代和绝大多数的中间选民到底有多大的落差呢？却是洪秀柱国民党或未来提名参选人不能不思考的。党内报告结束，洪秀柱若真跨过民调的门槛，他就得放下心心念念的国民党，毕竟他要竞逐的大位是全民总统而非国民党的党主席。所以从这里来讲，看到洪秀柱的一中同表，所以呢他这个一中同表尤其他往深蓝靠拢，包括百科的星星，像这些人都是深蓝深蓝深的不能再深的深蓝，那这样子会不会把这些中间选民给吓跑了？所以周玉蔻说洪秀柱集统大旗加速灭亡国民党，诸王如何面对危机与转机呢？徐老师，所以换句话讲，洪秀柱现在是往深蓝靠拢，先把这些人召唤回来，然后呢他又说民调不能排绿，他又要借着民进党希望民调唯一支持或现实支持的这个先从国民党出现再讲，他说这样子会加速国民党的灭亡，这是周玉蔻讲的。听起来哦，大家觉得这过程里面好像有民进党的操作，我比较不这样想，我只比较想的是说，当一个初选过程，最后国民党大咖都不敢登记啊，只有一个洪秀柱，当一个柱柱姐现在已经变成柱柱神，甚至这根柱子会不会让国民党垮台的时候，你就知道那整个名气的汇聚是什么。可是我要讲，真的是新生代的语言吗？各位看这哪一个算新生代啊？哈，为什么是这些人站出来支持？我还是要讲。马总统在后面没有角色吗？洪秀柱现在大家讲说，哇，他那时候选立委的时候差点被卡关，那凭什么？他现在是国民是立法院副院长，其实他基层有什么实力？他是像王金平这样南霸天吗？
他今天为什么出来，然后这些人全部一排站，这些人都提拔了。林国政委员讲得好啊，这些人都没有选举经验，没有选票、啊、可是他们有什么？他有马总统关爱的眼神、啊、觉得我如果是马总统，我真的在总统府里面高兴得不得了、啊、整个国民党真的完全又回归到我的怀抱里面来。有人敢披马吗？洪秀柱在里面披的是谁？他是明明白白在披着王金平啊，本来是一个执政党，现在看起来像一个在野党。各位想看选举啊，刚才在讲说选大选的时候怎么办，大选就是这两个了，反台独跟什么打这个反核了，这两个东西在未来大选那会不会赢不重要啊，因为张作霖又讲啦，选输没关系，最重要是道路要正确啊。我不太用民党听了这个是不是太高兴了，这样选输现在不管输赢了，现在是在拼路线啊。如果一个国民党到这个地步只是在拼路线而不是在拼选举的输赢的时候，你看看好了，那些民调的回应不是迷幻药啦，是一种已经悲愤的情绪。可是我要提哦，这个对泛蓝的选民有没有激励鼓动的效有？你只要看这轮节目，一些比较蓝的节目现在收视率是起来咯，那代表怎样？泛蓝选民现在越来越关心政治，不像九合一大选前大家不看政治不投票的。所以我们都看到了洪秀柱抛两岸政策，主张一中统表出来了以后，昨天他的政见发表会，挺王跟挺柱查无风暴吗？洪秀柱发表政见会离场后闭门炮火四射，挺王派中常委发难，立耿官方说初选民调要回归85:15，85的对比，然后再看看李德维，那这是联系的都讲话咯，不是挺谁，挺的是制度，那这是不是代表连战他们的一些系统？侯彩凤刚刚讲过了，吃完迷幻药之后终究要回归现实。看到林荣德中常委不该是橡皮图章，如果按制度，那应该洪秀柱与朱立伦、王金平、吴敦义要1+3做民调，江硕平讲的。还有今天李欣他更进一步说他准备罢免朱立伦，南委探说心灰意冷，党会被玩死，会被谁玩死？洪秀柱出现就玩死了，是这样子吗？所以姚老师，这样看起来洪秀柱明天民调要开始做了，今天好几家的民调，苹果啦、自由啦、什么台湾智库啦，哎，会过哎、欸，洪秀柱会过哎、欸，当然有机会啊，当然有机会啊，这个声势一天比一天高，连我自己今天晚上都会在脸书 po 啊，说明天。哎，姚老师，你的麦好像掉了是吧？没有啊，在做事是在做事上，来，等一下哈、哦，那我们等一下再请姚老师来提，我们先来请教一下说，哎，国政，如果在这个状况来讲的话。哎，真的，他们认为会被玩死，真的会被玩死吗？我想我不了解这是谁说的啦，但是我觉得说每一个人的意见我们都尊重，每个人都尊重，而且对这个党可能有高度的一个期许，或是有高度的一个忧虑感。但是会不会玩死里面来讲的话，我觉得这个党里面真的是现在主席室的朱主席跟现在党的秘书长，为什么一个民调的计算方式，纵使说国民党过去没有办过总统的民调初选，但党的秘书长在做这个比例分配之前，如果可以跟中常委大家彼此交换一些意见，不是更好吗？因为如果30%民调过了，我跟徐律师你稍微分享一下，就是我们的规则就是说你过了30%还是要送中常委核备，还是要送中常委核备。你这就是什么意思？那核备是一个形式上就尊重。中常委又不通过吗？但是什么？会不会不通过？那形式上核备就是形式上尊重嘛。第二个东西，但是这些公告在4月15号，国民党本身要公告一个游戏规则，叫总统的初选的游戏规则，整个相关的起程。这个东西也是要经过中常委、中央委员会送给中常委。再贴出公告的东西，所以党的秘书长，当你要去定一些游戏规则，如果之前我们没办法像说民进党过去办了那么多的所谓的初选的经验，可以把它写在提名条例之上，那至少你也要预期到说会有人来登记，或者是说万一只有一个人登记，现在是万一只有一个人登记吵下去了，我们要问的是吵下去就难看嘛？啊，会不会难看呢？就是这样子。持平而言，6月12、13号要做民调，你昨天把人家改游戏规则。谁会服气？谁会服气？昨天6月10号啊，你把它改了，那12、13要做民调，那候选人会服气吗？当然不服气嘛。那你去提了这些东西，里面不是跟我瓦靠打开来求，跟国民党可是他们还
还不死心呢，下周还要翻案呢。所以姚老师，就民调做完了，民调做完了。可是我觉得林伟没讲的是，不是说朱立伦大会可以翻案吗？还可以改吧？不，那是送到那边被查。我觉得朱立伦啊，调成五十五十的意思就很简单啦，朱立伦也在讨好深蓝呐，怕到了啦。哦，这样子啊。啊，如果洪秀柱真的没有过。搞不好包围中央党部啊，有人会去包围中央党部啊。立耿桂芳不算深蓝吗？他都觉得洪秀柱过了的话是很危险的，会输得很惨的。这些爷们总是深蓝吧？这些爷们会去包围中央党部，包围朱立伦啊？朱立伦怕的是这个、啊。所以姚老师，啊，怎么昨天洪秀柱的政见报告又完了以后，竟然他们中常会还这样子炮声隆隆啊？看起来他会过哎、欸。这个当然有机会啊，因为这个声势本来就越来越明显，而且它成为全国性的新闻，大家成篇累牍的去写去谈，当然这个就比一般的民调情况不一样了嘛啊。那这一个连我自己都决定了嘛，对吧？今天晚上我一定决定在脸书上一定要告诉大家，我一支持，明天中午以后别找我。为什么啊？明天中午就开始民调不是吧？是啊，明天中午就下午民调嘛，明天中午以后我要留在家里等电话呀，万一我接了电话我也可以表态啊，对不对？所以明天中午到后天晚上，到礼拜六晚上不要找我啊，谁都什么约会都没有，全部取消，守在电话机面上准备接电话。哦，那当然唯一支持洪秀柱啊，当然这个是一定的，我们现在是唯一候选人嘛。你说对他这么好啊，他现在他本来就这样子，现在声势这么高，当然要支持嘛，想办法让他过嘛啊！可是大家重点不是这个，哎，你们今天都忘记王金平讲这么，是有人看得懂吗？要不然我给你解读一下啊。刚刚有稍微大家都有点疑惑，有疑惑吧？这个解读我来解读一下，还是止住啊？因为你想想看嘛，要选的人不一定会选，是守住了，然后不选的人呢，一定不选。这谁啊？最后一个最有趣，蒋不选的人难道最后一定不选那个朱立伦，对不对？这不是朱立伦，这个叫王金平蒋，这三个把这四个人全部进去。为什么王金平自己不在里面？王金平从来不会讲自己的哦。好了，第一个要选的人怎么样？不一定会选。不一定会选谁？大概就是洪秀柱了。哦，是啊，啊，这当然是洪秀柱。要选的人不见得会选的啦，就算过关也不一定啦。哦，好，这个要选。第二个，过关也不一定。不选的人一定不选朱立伦。不选的人一定不选。哎，朱立伦不选的一定不会选了啊。跟他跟国政讲的不一样。不一样啦。不一样，不一样。定主意，他不要选了。哦。最后一个最玄奇。哎，说不要选的人，谁说他最后一定不选呢？无啊。吴敦义啊，你看，所以你看，揭晓这个答案要揭晓、哎、呀啊，答案要揭晓。那王金平就是王金平，下面最后是王金平说。哦，你看王金平掌握了多精准，王金文掌握了多精准，洪秀柱、朱立伦、这个吴敦义，然后你看看他最后一句话。难讲的是什么？最后一句话才最重要嘛。嗯，一直讲不要选的，跟这个讲不选的人一定不选不一样，它分成两个、哦、第二个叫做不选的人就不会选、哎、可是那个讲不选的跟那个真心不选的人不一样，讲不选的人难道最后一定不选吗？哎，我的解读有意思，有意思，对不对？这个百分之这玩意，所以洪秀柱最后纵然过了也不一定会选，这就是王金平那个像六祖禅经哎，要一个字一个字读才一个字一个读才能够读出来，要有智慧。国民党的这个玄妙哦，连洪秀柱不是都说了吗？嗯，国民党怎么这么复杂呀、啊？对哦，哦，讲一句话没有那么单纯的啦，嗯。所以我想，即使洪秀柱过，哎，你有没有发觉马英九最近老神在在啊？对哦，他最近为什么老神在？对呀、啊，多少人挑他？哎，讲话，那个洪秀麦恭维哦，啊，不要讲话，不要乱讲，他老神在在。哎，马英九是一个不想参与这一局的人吗？不是吧？那就是了。那不讲话何在？王金平干嘛得到这个 message 啊？最后还讲一句，一直讲不选的人，难道他居然用难道？我这是他的原文哦。哦，难道最后还用最后哦？
难道最后一定不选吗？哦，这个 message 这个 message 够清楚了，昭告全国了吧？所以刚刚我们一直在讨论说，哦，是不是绿营有可能在这段时间哈、哦、又去操弄吴敦义？所以这样，如果姚老师这样讲的成立的话，绿营也没有操弄吴敦义啊。王金平他自己也知道嘛，那这是国民党本身他查污，那最后谁在操纵？进去了，就是国民党自己查污的风暴嘛、最后在操纵的人应该是睡得很好的那一个人吧，睡得很好那个人，所以我觉得说，以目前国民党他整个局势演变到这样，站在民进党的角度，我们真的也没有办法去再多讲什么啦，我们只能说做这个看得到的状况去做一个评论。那为什么这个制度一不断的在变？我觉得最主要是说台面上这些人，包括朱立伦也好啦，包括王金平也好啦，没人看好说洪秀柱最后会冲到这样来，所以冲到了现在民调，现在是最后前几天了，洪秀柱可以到了这个这么高的一个民调，我觉得已经超出大家的意料之外。那现在包括说刚刚说这一些爷们都回来了要支持洪秀柱，但是我觉得洪秀柱的支持除了第一他召唤蓝军的团结，第二我觉得最重要的是洪秀柱因为在这段时间饱受国民党的打压，饱受很多人在不断的在打压他，用制度去打压他，结果造成所谓一个科批效应的一个团结。现在我网络上都很大家都在传这一张照片呢，这一张第一个这个文宣嘛，好、哦，就是电话民调要支持洪秀柱的，对着摄影机，对，网络上大家都在疯传这一个呢。那疯传这个是怎样？我们看到的意象就是蓝军的团结。第二个就是说，他在这个字写的很大，想搓掉柱柱姐没那么简单。这个是可以让很多年轻人是有感的一个宣传呢。所以说，洪秀柱现在这为什么会变成神级的一个人物？第一就是蓝军团结了嘛，第二就是说他得到了很多当时候像柯P可以拿到这一些网军这一些年轻的人的支持他了。所以，江委员，你看王金平讲的啊，讲歪算的人最后敢一定歪算，敢一定袂算。啊，姚老师借我那一张。歪算的就是歪算。啊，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那那个将军那一张也借我一下。将军蛮好用的。是、啊、最后是什么？第一个。你的理解是什么？刚刚讲的是说，这一些这个百科星星的、啊，或者这一些啊，基本上啊，到底是不是这个马总统在背后有些什么的受益跟操作？我报告各位，我甚至于啊，如果我说错了，请各位前辈不要怪罪我这小女子我啊，因为事实上我也才刚到立法院三年多，可是呢，看到的呢，事实上11月29号的告诉我们一些现象，说不定这些人根本在上一波的11月29号的选举当中，就是那些沉默的、冷漠到根本就不想出来投票，所以在上次选举过程当中啊，别的地方也是差不多的现象。新北市啊，基本上啊，不投票，这个投票率之低的，朱市长的投票率之低的，再者废票率之高的，从来没见过。好，那我觉得以这个所谓的策略来讲，其实我们柱柱姐是对的，怎么样先召唤回来自己深蓝的这个灵魂？所以这个第一个，第二个啊，所以说这个跟马英九有没有关系？实在我想不出来什么关系啦，我觉得应该是说阿德我们洪副院长对了他的胃口啊，齁、哦、啊确实他说的未来对，连那一天6月5号啊，我们朱柱姐在党团讲了那番话，后来也是有人解读说啊，那委员大家都有做戏啊，在假在干嘛的、说真的那天连我都掉眼泪了，真的，因为我们觉得这么感动哦。你有在现场的人、我在你那有没有在现场？我在高雄。你在高雄，我跟你讲，那天在现场的人，我真的告诉你，大家真的闷久了，闷坏了。好，那这一张我要讲的是前面的我不予揣测了哈。后面的嘿。可是因为我有几次机会哦，碰到我们吴副总统哦，他就讲说，麦克跟他人啊啦，我的就这样的公话白算了，拜托麦克公话啊。哦，所以说不选的人一定不选，指的是吴敦义吗？这起码吴敦义自己说的。哦，而且我听过好多次。啊，下面那个呢？听过好多次。那我甚至听我讲，听我讲完这一句话呢，我也听朱立伦讲好多次，不是在公开场合啊，不是在公开场合。哎，讲好多次，在很多私底下的场合。那下面那句话是指的是谁？那最关键的，你如果把这些人，你把这些人都用讲不选的人，难道最后一定不选？那个是王金平义不容辞啊。
那完全没有。哎，你是这样解释吗？我不晓得，我因为我初初看到的时候，我就觉得，哎、欸，哎、欸，哎、欸，在打猜谜呀、啊欸。没啦没啦，他很难说的。从来没有说他不选。对啊，从来要选不选，从来他从来没有说。在五月十六号领表之后，他是很清楚啊。而且是我努力过，我辜负大家。王院长其实他五月十六号。哎，五月十六号领表结束之后，当他开那个记者会是干嘛？他只是说不选的人，难道最后一定不选吗？说不选的人，王建民有说过不选吗？那他从头到尾没有说他不选，他只是说对志社保表达遗憾，说他没有去登记初选，他从来没有说到最后他不选了。对，王院长是圆融，他从来不会把话讲到满。我觉得这样看的、啊、哈，这个其实。我一开始我就讲过说我真的不太想讲省级、啊、即便说外省级、啊、我也可以讲说这些都是在李登辉政府的时候任官的、啊、对不对，以前国民党的这些官员、啊嗯、对不对，也都是没错、嗯、我刚刚一直在讲的是路线嘛。今天这个洪秀柱找了那些人去站台，你假如说场景换一下是民进党的总统候选人，哎，也有人找彭明敏站台啊，也有人找一些独派大佬站台啊，也是用独派大佬支持啊，对不对，这个都是在初选的动员的过程里头要去巩固自己的支持者嘛，这是理所当然的一件事情嘛。那另外我的意思是说，洪秀柱在讲说什么温水煮青蛙，做立法院是温水煮青蛙，我这两位都在这里啊，都在立法院啊，有没有这种感觉是温水煮青蛙啊？是谁让他是这样啊？是民进党让你们温水煮青蛙啊？是王院长吗？其实都不是嘛，对不对，是国民党他们党团会议，像我们民进党有党团会议，我不分区一样啊，党团会议做成决议，那我们就要遵守嘛，简单讲是这样，一个民主政党本来就是这样啊。嗯，我也从来没有说党团会议做决议我不遵守党团会议的决议啊。嗯，对不对，所以怎么样让这个党意跟民意的落差缩小，这个是在总统大选里面来看的嘛。我的意思是说，像国民党立委跟国民党的总统候选人，这个对于整体的国民党的政策其实绑在一起的，这个也不能脱钩啊。嗯，所以啊，这样讲起来的话，那到底最后洪秀柱假如他民调出现的话，真的最后也会退选吗？看起来大家都在打残语哦，然后大家都在解闲呢，那真的会这样子吗？休息一下，我们回来再继续深论。